好，那么这个台风山陀是逐渐的逼近，大家都严阵以待。那么卓溪乡的苦茶籽农产这个月份就将要进入采收期，不料却是碰上台风来袭。那么农民相当的担忧，强风吹落苦茶籽，那么今年农耕的劳苦心血恐怕也化为乌有。台风还没进来，南花莲地区风雨小，农民一早就来到苦茶树园巡视，将部分裂果采收下来。采绿一点的，但也可以采，就是像这种的颜色，已经变成咖啡褐色了。这种的算已经算是成熟了。班长指出，受到今年上半年度高温干旱影响，苦茶籽结果率不尽理想。经过细心管理呵护下，这个月份即将进入采收期。不料现在碰上了山陀尔台风的来袭，农民十分忧心苦恼。强风骤雨下的破坏，今年农作生产恐怕血本无归。就看老天，看可不可以让它让风小一点。雨大一点没有关系，雨比较不怕，对，雨比较不怕，是那个风，对，风吹的话就比较怕，就是落果了。卓溪乡是全台苦茶油最大产区，种植面积约126公顷，一年苦茶籽的产量约为75600公斤。面对台风山陀尔逐渐逼近，农民也束手无策，只能祈祷老天爷高抬贵手，将灾害降到最低。记者张炳泰、石玉兰卓溪采访报道。